互助合作是什么？就是字面上意思，它会互相，就是大家看到程式上面有一个 Y0 又有一个 Y1， 可以知道它们是两个不同的输出。那互锁的话，就是 Y0 on 的时候 ，Y1 绝对不会 on； 当 Y1 on 的时候 ，Y0 绝对不会 on， 就是看谁先。那这边我们也不用写在上面，我们在那边直接看就好。这边当我 X0 on 的时候，因为 B 接点都是导通，所以 Y0 会 on， 然后 Y0 这边会形成一个自保池。那 Y0 on 的时候，下面那他先跑这一行嘛，跑完之后自保池要跑下一行 ，X2 没有 on， 然后这边一样导通，但是 Y0 这边好，就算我现在 Y0 on， 我现在要按 YY， 我要按 YY 的话，我就是要开 X2 嘛。S2 导通过来 ，B 接点一样过来，但是我 Y0 因为在刚已经 on 了，所以这边是开路，所以我 Y1 就绝对不会 on， 这就是互锁。互锁就是在对方的程式里面加一个自己的输出的 B 接点，简单来说就是这样。那当我这时候要 off 的时候，我 X1 打开 ，Y0 就会 off 掉 ，Y0 off 掉这边一样，这边就会变回导通的状态，这时候我就可以去开这个开关。一样原理，这边 Y1 就会被断开 ，Y1 只要按起来 ，Y1 上面的 Y1 就被断开之后，我 X0 不管怎么开，我 Y0 就是不会导通，这就是互锁维护的用处。那像刚刚的自保池啊，我先回到刚刚自保池啊，因为我要讲一个比较简单、比较能理解的实际的用法。各位就是在海边的货柜场，我们可以看到那种夹货柜的东西。当我现在在夹一个货柜的时候，我把它夹起来掉到那起油包的时候，我现在突然停电，我能不能突然放掉？不行，因为非常不行。那当我夹起来的时候，这时候我就会里面的回路就是做一个自保池回路。当我在这个危险的时候停电，我一定要继续夹着，我不要放掉。放掉的话就惨。对，这就是我们有时候做不同回路开关会有不同含义，就是你要知道说我现在做这件事情会有什么后果，然后去做不同的判断。像互锁一样啊，假如说我现在一时间想不到，我现在如果开同时开这两个东西会爆炸，那我是不是就不要让它同时开就好？我只要做一个互锁，就可以避免这些不应该发生的事发生。OK， 然后互斥回路其实。它就是当 X0 跟 X1 是做一个就是互斥嘛，会吗？X0当我 X0 on 的时候 ，Y0 会导通 ，Y0 就会 on。那当我的 X0 on 的时候呢，我的 X1 就会变成关掉的动作，懂吗？就是。假如说大家一定要脑子里面有一个模拟的感觉，就是当我 X1 按，这边就会有一个红色一块，就像程式一样，这边红色一块，然后导通过来呢，这边也是红色一块，因为这时候 X1 没了，然后就会导通过来到 Y0， 那这时候我的 X1 就会变成是 off 的开关。那当我 X1 先按的时候，这边就会过来。然后我 X0 不管怎么开，它都不要。然后当我变 X0 开的时候，它就会变 off， 就等于有点像那个什么。各位不是房间，假如说我现在进房间，我现在一进房间，有个开关，开我的灯会暗，就会开起来。那当我走到床边想要睡觉的时候，我不要再跑到那边去开，那我这边有一个按钮，我直接按一下就可以。那它当然是两个 X 点，但是因为不同地方，所以我要让它做一个互相做不同的动作，这就是互斥回路的实际用处。